着要来感谢咱所有观众朋友，你的热情甲着支持。Talk 秀台语这个节目哦，马上要来到咱台湾真济城市，甲大家呢面对面来交流，用台语来互动来耍游戏、比创意。节目呢，若是要来找找第二季去练喙火歌手，更加希望咱所有朋友大家来爱台语、讲台语，体会到台语的这个趣味、生活的智慧，以及呢特别迷人的水气。透过这个无同的世代，大家来参与，和这份珍贵的这个语言文化，继续来发展。代代来相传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Talk 秀台语》全民练喙花。我是高丽姐。是啦。哎呦，真欢喜耶！啊，拢是少年人啦。哦，拄则爱讲啊，拢烧声啦。你来啊！要毋过今仔日真侪人哦，会晓讲台语，想要讲，阮互你一个机会，就伫即马。无唔对，今仔日是卧虎藏龙。对，要安怎讲？卧虎藏龙，卧虎藏龙，卧虎藏。哎，你看我，我看伊。今仔日是卧虎藏龙。哦，有足侪足厉害的选手。那咧就来欢迎你。好，第一位有请有请尤廷雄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暗，大家好。我是廷雄啦吼。永暗哦，我要来甲大家分享一个诗人的故事吼。是讲我伫国校5年啊咧读册时吼，阮老师哦，伊就来问阮一个问题，因为迄阵差不多要毕业啊，所以伊就问阮讲，大家未来想要做啥咧？我迄阵哦对诗人这个职业哦，这个职业真有兴趣哦，所以我就决定讲哦。虽讲迄阵台语毋是讲了遮认同，毋过我那真有自信，就举手哦。老师，我大汉了后想要做一个诗人啦。老师迄阵哦，伊就用迄种真调皮哦，充满关怀的眼神，掠我金上哦，伊就讲，廷雄啊，你还可以遐尔少年，为什么还做一个诗人咧？我迄阵哦，就感觉讲，这老师安尼唔通哦，那会看阮诗人无哦，我就决定讲爱甲伊讲说明一下哦，做一个诗人有啥物好处哦。老师啊，你爱知影哦，这个世间有真侪死也未读好头的人，敢像做也未死透的人，因定会来找阮这种已经死透的人哦，对阮不了尊敬的哦。阮啥物代志都唔免做哦。敢若死伫遐就好，就会当趁足济这个金纸回来，迄种日子真爽啊，敢毋是？哦，迄阵哦，我下课了后就有一个同学哦，阿追，伊就来找我。哦，我迄天才知影讲，原来伊嘛是一个真够写诗的人哦，甲我共款。所以，阮迄阵哦，就成立一个诗社哦，号做熬诗囡仔，因为阮两个人哦，讲真够写诗啦吼。迄阵哦，阮定伫礼拜四的暗时7点到9点，拢会举办这个创作会。这个时间就甲台语文社阮社团的时间一模一样啊！大家若是对台语有兴趣，对台文有兴趣，对诗有兴趣，对诗人有兴趣，对诗人有兴趣，拢会当来参加阮的社团。我敢会当搁讲一个？你讲一句，我啦，我是讲我本来要去换皮啦，要去换皮包嘿，唔免，因为拢规个拢死人嘛嘿，我摕红包来都无意思啊。是，不要紧，就是讲，届写作会啦，阿追甲我就是讲，伊创作一首不了好的诗。毋过迄天伊煞袂记你甲诗炸转去安尼，所以我就决定讲要来敲电话互伊，甲伊讲这件代志。你机关枪啊！接电话的这个人是阿追阿母哦，阿追伊敢若也袂登去到厝啦吼。喂，阿母你好啦，嘿，是我廷雄啦，嘿，无我。拄则吼是想讲要找恁兜的诗人啦，恁兜诗人你唔知哦？无啊，就恁兜的迄个阿瑞啊，嘿啦，到当你才知哦，伊即马已经是一个诗人啊啦，嘿，你讲伊当时走的哦？无啦，都差不多5分钟以前转去的，嘿，喂阿姆，你是咧哭哦？阿姆，你是咧哭哦？莫哭啦，莫哭！阿姆，我甲你讲哦，就是讲因为恁囝的这个新诗
也搁留伫阮遮啦吼。啊，我在想讲要安怎甲你，就是我要送回去啊！你即马要来哦，遐着急哦，唔免啦，唔免啦。哦，若无哦，我想到一个好方法啦哦。我等下传一个链接互你哦。啊，你先去试咧，啊，你试咧了后，试过了后无问题，真紧就会当伫云端看到恁囝的新声啊！以上就是我的这个分享，多谢大家。袂歹，这个节奏吼，若会使搁较慢、较清楚的，啊，家己爱配合好势，唔通头一句甲第二句去动嘟着，因为你动嘟，你就开上水迄个，因为真侪故事就袂使你家己吼先开花，搁要收等来收袂倒等来。所以就甲我头拄仔上头前有讲迄个有 rap 有无？我甲你讲，有人甲我讲，有人叫你来甲我讲，因为这拢爱配甲真好势，才袂去顶打着。啊，若顶打着，观众，伊顿顶了后，迄个头拄仔迄个好听，迄个规个迄个流程吼，哦，迄个水全都无去。啊，但是已经讲了袂歹啊，无简单。但是我看你有一个面条青惊。免紧张啦，看到顺免紧张，看红包就免紧张啊。哎，照你讲，今爱白包白包，安尼我就会紧张。来，我一包你穿安就成啊！哎，莫有白来，这两个今日拢来参加什么典礼？这两个死人的典礼。泡袂歹。下面这位，后一位是蔡耀东，欢迎阿东。在高八斗人缘投，琴棋诗乐拢会晓。朋友笑啊面皮厚，阮某讲我袂见笑。国小要毕业的时阵，同学每一个拢讲，我要做医生，我要做律师，我要做警察。但是规班都惊我讲，我大汉要学堂配好，带八水某。阮老师讲，阿东，我毋是惊你体力歹，我是惊你放掠去关的，因为只要带超过一个，就算中分罪犯法的。我讲好，安尼我要带上水迄个查囡仔做阮某。正当大学生毕业对未来茫茫渺渺的时阵，我就已经确定未来的方向。高中1年的时阵，我就开始找阮班对一个上水，甲伊探听跟踪，结果真不幸。过顿工，我就互校长叫去办公室罚请，因为互跟踪校长的查囝。我无放弃。高中的时阵，我眼光放大，看全校的姑娘啊，上水的是对一个。看到3年2班的学姐啊，是上水的，我就写批约伊看电影啉咖啡。学姐啊，就讲好，下课的时阵你到门口等我。啊，我想到幸好来你这么紧。我伫门口咧等伊的时阵，看到伊豆豆行过来，我看到伊佫忍不住了离开咯。我万分家己的软弱，嘛万分伊身躯边身高180公分、手举讲球棍仔的查某囡仔。但是我无放弃，我出社会做头一份工课的时阵，有一天头家摕1万块的红包给我，这个时候我才想讲啊，我才做半单呀，头家一定是感觉我这个人骨力。正当我要甲头家感谢的时阵，头家煞讲：阿东，你莫搁约公司的查囡仔，互你约过，做无1个月，就已经死头路啊！咱公司已经3个月找无会计啊！这1万块算我补贴你，你去外口找啦。啊，各位啊，你看，这样啊伤心的故事，但是我最后嘛是真正找到我的目标。想要知影结果无？想讲想啊，预知未来的结果，请继续收看阿东广告。感谢阿东，感谢阿东。阿东，你讲了袂歹，你个故事哦，这个编剧吼，他拄啊差不多15、6秒才开始有一个笑点，会使搁缩较短小看。啊，你听我讲哦，当我要甲头家感谢的时阵，毋是正当，吼，当时正当时，吼，你等于找迄个讲法会搁较好听。来，拍拍加油，感谢阿东。后一位欢迎廖明磊，廖明磊，对起啊，哇，这水耶！哦。
各位观众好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哦，哎，我是小调姐姐，小调姐姐，小赵姐姐。我还有一个身份，我就是一个70岁的舞棍阿嬷。哦，跳一个舞，互大家看啦！来，好声吹起来！哒哒啦啦哒哒哒，哒啦啦啦啦哒，哒啦啦啦啦哒，嘿，哒哒啦啦啦哒，哒啦啦啦啦哒，哒啦啦啦啦哒，恰恰恰！哎，嗨，重点来啊！阿嬷有一个介厉害的所在。哦。就是吼，我介熬离婚。离几届？我问你，你一届尔吼，嘿嘿，算过一届，一届，敢有可能第二届？无可能。我嘛感觉你无啥物气啦，通去离啊啦。我常讲，咱咧念经就是我唔通过来啊。无，阿嬷吼，到即马为止总共离婚3遍。哇，离婚3遍无稀奇哦。但是有啥物人会当想我安尼离婚拄啊好，而是迄个台面顶头咧，就亲像即马吼，我单身已经5个月啊。什么？单身5个月？单身到这抓单身即马5个月？单身5个月。紧走哦！啊哥吼，我甲你讲，我第一段维持5年，第二段15年，哇！第3段25年，哇，安尼，安尼是几年？那也变瘦哈。我即马今年的新年新希望是啥物？你敢知？我是希望吼，2025年，阁会当互我一段的婚姻，会当维持35年啊！安尼我的人生就圆满咯。感谢大家。那姐啊，你即摆结婚以后，我有较无闲，我就无通去要承包啦。好，希望你真紧找到你的呢真命天子，会当讲较久。35年，我基本上吼一定爱40岁以下的，才会当甲我维持35年。40岁紧走。感谢你，希望你会当身体健康。你看，今仔日呢，这姊也愿意来，就表示讲哦，伊个呢真有企图心。希望讲哦，伫这个节目内底呢，展现着伊自囡仔较即马讲迄个台语，会当甲大家分享。这就是哦，咱讲台语的趣味啊，感情就展现伫遮啦。谢谢。多谢小调姐姐，好几位欢迎夏英仁，欢迎。大家好，有淡薄仔寒吼。首先是自我介绍，啊，毋是自我介绍。我是来自咱师范大学1年的夏英仁。哦，当初知影我调师范大学了后，我就想讲，这个师范大学迄个学级的学生吼真济，应该是拢安尼金头脏啦，迄个目睭是蓝色的，拢安尼关落落，皮肤白泡泡幼咪咪，结果你知影无？拢东南亚来。东南亚啦，知无？东南亚。我迄间宿舍吼，6个人，敢若2个台湾人。规工若是转去迄个宿舍，袂输，敢若咧开迄个联合国会议共款。本国中有一个同学，因是双生啊，因兜的囡仔吼，无讲介济，差不多8、9个哦，真济吼。像即马大中华民国114年，安尼阁会当听到即款故事，真正是非常惊天动地。为什么因遮尔济？因迄个囡仔遮尔济？我等下阁有代志。因迄个囡仔，我你30秒。因囡仔遮济，有人就甲我讲，恁是敢知影？因遮济囡仔拢无共款老爸呢，夭寿无共款老爸。哔，警察佬来抓义工哦，无啦，毋是啦，替义工抬到走去，迄个拍婆啊！顺哥，这位同学嘿，小紧张。哦，你讲袂？伊拄则讲一个周济，这词是啥物意思？因为这里真周全，真周济。周济。嘛有各种的讲法，老师有其他的讲法无？一般是拢讲周济啦，
酒字酒济，酒字不是蟾蜍哦，酒字唔是迄，你每当看顺口爱讲酒字啊，你袂它是酒字加酒字哦。你看我要创啥？看你引导啊。跳。好来，下一位，这位欢迎卢以金，欢迎 Wendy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卢以金，爱的叫是卢以金，不是陆以金哦。有一句俗话讲，在生一粒土豆，看也死后拜低头。你敢知影是啥物意思？大低头，对，友好爱。你若知影，我输在你。意思是拜讲，猪头，伫咧爸母阿哥在生的时阵，来甲伊友好，看赢过死了后传足澎湃菜。所以今年过年，我就决定要送互我阿爸甲阿母。阮阿爸。阮阿爸甲阿母一个人一粒土豆来表达我的好心。无啦，我讲算笑，我无遮尔啊当算。啊，毋过若是讲到土豆，就爱讲到我的故乡平湖。啊，平湖诶有足侪无共款的台语的发音，我来甲大家考问一下。请问 fish 鱼，恁大家是安怎讲？鱼对无？拄则会讲的米鳞鱼，对。啊，毋过伫阮遐，阮讲湖，阮会讲食糊也是掠糊。好，搁一个 chopsticks 筷子，恁安怎讲？对无？啊，毋过阮遐讲嘟，吼嘟对。所以爱记的是嘟哦，毋是嘟哦，嘟是迄个嘟 ，OK。过来，搁一个，若是接中电话，恁会安怎讲？喂，喂，冇事，喂，冇事，毋是迄是日语哦，嘿，大部分的人应该会讲喂，啊你是啥啊？啊，毋过阮遐袂安尼讲，我会讲喂，啊你是点啊？哦，安尼较听起来较有气势，对。卢是点啊，愈是点，对，愈是点蜜袋啊！啊，其实一个小小的片哦，迄发音拢无甲共款啊。其实伫我细汉的时阵呢，我的台语其实无甲好，所以阮阿公迄个时阵都会甲我讲：啊，你一个台湾人，啊，你不要讲台湾的，安尼就更小的。哦，其实阮迄个时阵听到的时阵，心内有共款淡薄仔艰苦，啊，毋过袂要紧，后来我就渐渐会晓。因为有愈来愈侪人在推广台语，所以我即马感觉会当徛伫遮讲台语是一件足骄傲的代志，嘛希望伊会当互伊继续传承落去。多谢大家。袂歹，哇，好，这位同学，这平湖我足熟的，啊，你住伫倒位？平湖有西施马经哦，这个马经就是较早马祖经。啊！你睇西施下雨，免他讲，落雨、落叶、落叶，跟落叶一样。所以呢，南腔北调啊，咱这摆呢真正欢喜这个节目，有来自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这个金门这摆呢平湖，过来呢，甲这个板岛咱地图，所有讲台语的哦，拢甲招招来，安尼好唔好？好不好？啊！今仔日真正看到哦，这台语有无共的表演方式，就精彩，看到，真正每一个拢真精彩。老师甲咱教，不是老师甲咱教，教是啥物？驾车就是驾车。决定来驾车，快检查个了。我甲你上好就到这，你对我已经无感觉。大家跟 LB 姐拍声多谢，感谢你，多谢。定定来佚佗啦，你若来久哦，你的台语就变较认真啦。对啊，哦，无简单啦吼。大家就是知影讲哦，莫惊讲哦，敢讲就是进步的第一步啦。是，感谢大家收看我透透小台语，全民电嘴。